胡同也许是北京最有代表性的符号之一，北京的生活气息就散发在这胡同的角落里，这四合院的一砖一瓦间。有这样一些年轻人，他们生在胡同，长在胡同，热爱着胡同里的一草一木。他们爱玩，但对于玩却有着自己独特的理解。北京话呀非常有意思，每个字儿都值得琢磨。就比如说这个玩的字儿吧，啊，玩鸟的，玩虫的，啊，玩古董家具的，还有玩软片的。我呢斗胆说自己是玩书的。2007年，在北京前门大石栏廊坊二条，崔勇开了这家不到20平米的书店。一开始，很多人并不理解，他为什么要辞去外企的高薪工作，来做这样一件事情。2007年，我们家拆迁，拆迁以后搬出自己生活24年的老宅子，那种伤感，很多北京人都经历过。我们曾经非常熟悉的一切瞬间化为瓦砾，北京胡同四合院大面积的消失，而我发现他们还多多少少存在这些书里，这对我来说至今都是一个安慰。我觉得有必要啊，让后人了解到一个真实的北京，图书是一个非常好的窗口，所以我选择了这个开一家书店，专营北京历史文献、地方文献的书店。这一屋子书，有古籍，有古旧期刊，单据文契票证，金石拓片、舆图老照片，林林总总，加上我库房的3万多册。但说到内容，无非就是俩字儿：北京。为了整理好这些图书，崔勇还专门自学了图书馆管理的相关课程。这里面不少书，有的是崔勇从报国寺、潘家园旧书市场买的，有的是从废品收购站中挖的，有的是从读者那儿收的。淘书的过程并不容易，每天三轮车收废品的，一车书，扒拉来扒拉去，没一本我要的，翻到底下了。哎，茶馆的舞台艺术，相当兴奋，找了很久没找着的书，但是我也装作没看见一样，因为我一旦拿起来爱不释手的左翻右翻，收书的成本就高了，我基本上翻都没翻，上手都没上手，给他2块钱拿进屋里来了。这我打开了一看，傻眼了，这本书除了封皮是好的，里边内页从中间全都撕裂了。开书店是为了卖书，可在崔勇这儿，却有一小半的书是只能看不能买的。有的是因为珍贵，崔勇得来不易，作为自己的收藏，舍不得卖。比如这本他最喜爱的《日下旧闻》，他成书于康熙26年，刻印于康熙27年，他也是历史上第一部系统记录北京历史的
文献。那么我收藏的这部书呢，就是康熙27年原刻。有的却是因为市面上不好找，甚至在一些公共图书馆也没有。崔永就把它当作一种公共资源，供来书店的朋友查阅。之所以不卖的原因就是它存世量太小，可能您买走了，您只是用一下，就作为您的藏书放在书柜里了。那之后别人又用怎么办呢？公共图书馆系统里又很难找到。但有的书，崔永却恨不得白给，生怕别人不要。这儿呢，最早这是在这行，最早出现在北平庙会上的这种小电影，是一个叫钱振彪的人创办的，这是我大爷。四叔是修电影机修的啊，哎，老大是这个放的，放电影的，哎，啊，播放的。那个像我爸呢，就是画海报的，四个人这么分的工。您看前面有没有照片啊？这是您家的门脸，门脸，门脸。这他当时就是那个，应该是中间这是等于是，应该是我父亲啊，还有 我几个，一个叔叔俩大爷。哦，哎，看这个，我真是都一种感动，是，甚至有种震撼，这书啊，您留着吧。哎，行。幸亏人家记了这么一笔。对对对，是吧？要没有人这个细心人，我们这些真的后代。这原来的这些资料就无从查证，今儿找着本主这一说。得，行行行，您得着，您得着，谢谢您了。从书店开业到今天5年了，更让我觉得欣慰的是，我结识了一些和我有共同爱好、有同好的朋友。哎，杨兄，到哪儿去啊？崔勇的一个朋友家里装修，要把一些他收藏的家里搁置不下的旧门帘放到崔勇的库房。装修怎么样了？把这清了。这怎么不用啊？多棒啊！这个用了点儿，太棒了。你看我们这买那些东西。我说脑袋啊，这叫神经病，这还不是，这还不是。傍晚，他们又忙着将这些门帘儿隔扇量好尺寸，记入电脑的数据库中。54。崔勇的朋友叫杨哲熙，因为去崔勇的书店买书，和崔勇成为了好朋友。就09年冬天，是冬天吗？夏天，真好。一本的夏天，看一书店，挑了两本喜欢的书，去就是我，去就是我，你本身不是吗？都快出考了，后边噔噔噔，大高个儿跑过来了。卖出来又后悔了，从开业就传出去，这名儿传出去了。正阳书局这就是惜售，然后你说原价退给他，崔勇呢非要加钱，塞了我10块钱。关键是您给这面子，咱不是钱不钱的事儿。我本来买那书我挣您钱了，嘿，就这么着。后来再来书店一来二去，就是成了不错的朋友，也是莫逆之交。咱们这北京孩子都自来熟，是吧？已经一晃好5年了。你这书店，咱这书店，咱这书店，咱们的，咱们的，哎，开的还行，还行，托您的福。
北京东单附近的糯米仓胡同深处，有一座智华寺。杨哲熙的家离这儿只有几百米远，没事儿他总爱来转转。90年代初，中国收藏家协会再次成立，经常举办展览和交流活动，这给年幼的杨哲熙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让他也迷恋上了收藏。这些年，杨哲熙收藏了不少的窗棂、隔扇。最近，他打算用这些老物件把自家的房子装修一下。对这东西不陌生，这些东西原都是四合院的这个生活的场景。我是一个比较怀旧的人，然后买的这些东西呢，觉得应该有朝一日恢复它原有的这种实用功能。然后它恢复它实用功能以后呢，它也不光是完全实用，它也蕴含着这个审美的这个功能，所以说一举两得。别开花洞留英语，自种织田下客群。子真和少帝，尤其这人还有个小有名气，而且这人一辈子写对联无数，很少有硬头之作，都有考据，后人称为书联圣手。得上两面刻竹，呵，两面的，不错，这都是啊清代的书法呀，诗书画印，诗书画印全有了，南城一个会馆里出来，是吗？一年前看没卖过，后来一年之后还得归我，还是原款，原款。哥在一进门上全国认识，走，拿着这看，摆这个位置，摆这个位置比不比？行，对，我帮你，那你别走。这就有点当年给它，哦，你要放在这个位置是吧？面是不是要还要弄一些就是玻璃啊，或者是彩绘啊？有张画，那不还有张王雪涛的画吗？我给它糊上，裱上。王雪涛的画你给糊上？嘿，玩嘛！哎呦啊，我买的真是大手笔，我买的便宜。他叫苑北。用老北京话说，他和杨哲熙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发小。柜子里收藏的这些看似不起眼的碎瓷片，却是苑北眼中的珍宝。我曾经是做头发的发型师，也是有一个偶然的一个机会吧，正在扩那个马路，掉了很多的那些石块啊，还有伴随着一些碎的瓷片。我觉得这是什么东西，我就捡起了一块儿看，一看，挺有意思，上面写着大清康熙年制。从此以后，苑北开始有意识地去收集瓷片，而北京城内的胡同是他收集瓷片最主要的场所。我在了解这些胡同的过程中呢，可能会出现一些比如大大小小的工地啊，然后我就会去问，我就问我就有没有这些出土的，挖到那些瓷片，挖个沟啊，挖个那什么的。陶瓷片
成了院委最大的爱好。除了工地，古玩市场也是院委经常去的地方。每当收集到喜欢的瓷片后，院委总要查阅书籍，寻找它的来历和背后的故事。久而久之，院委对瓷器的鉴赏能力也不断提高。典型的这康熙时期的这个青花那种瓷啊，顶腰的小碗，您这东西不值这价，新东西，套牌不错。收集到的瓷片，院委还想方设法将它们尽可能地拼凑完整。这不是一个简单的工作，需要特别的仔细和耐心。能给它复原多少复原多少，尽量保存它这个当时的这个状态，像这只盘子这样，是吧，见了几乎就对的，就是一小块一小块，特别小的小块，对了我大概有三四天了。对于古代的陶瓷残片，有些人不屑一顾，他们认为完整的瓷器成了碎片，就失去了收藏的价值和意义。其实，在瓷片中隐含着很大的学问。旧瓷片虽然残缺，但它的制作绘画艺术仍然是很高的，代表着一个时期的工艺水平，可以作为收藏者学习鉴定的依据。你看这个，这本书，这本书上的这个瓷器，像我收藏的这些东西里面，就有这么一件瓷器，跟这个是几乎是一样的，几乎一样。对，它也是康熙时期的一个青花的一个小盘儿，你看，完全几乎差不多。远处的一种山，远山，跟这个完全是几乎相同的，而且它确实。院委的父亲一开始对院委收集瓷片并不是很理解，但是院委对瓷片痴迷的态度，最终感染了父亲，在院委的带领下。他的父亲也慢慢对瓷片产生了兴趣，了解更多的这方面。我得跟你学。您是我，我是我父亲。我觉得这个就是跟您多交流交流，我觉得挺好。我对这方面得跟你学。小朋友看着，那个十块钱。这次纪念吧，这都是妈妈小的时候看的，知道吗？你啥意思？说话好看。那你是要买呀，还是要放这儿呀？要买呀。那你跟叔叔说，能不能便宜点？便宜点。你有个称呼，是不是？应该五块钱吧。没事。人活一世，草木一秋，你自己的收藏，你自己的爱好，能够为社会，能够为其他朋友。多多少少带来一点贡献，那是一个玩家最大的快乐。还有一个就是曹子熙写他们过去有一个红皮本的《北京通史》，对对，没错，那个我想收齐了。我收齐，现在有几啊？现在就三。前两天逛那个中国书店，我这儿有一个一。对，我就是不太好凑啊。能凑，我能给你凑。现在手头上啊，架子上摆的，只有一个一。您要是得多少钱一本？您要对学生我无所谓，十五块钱，对，就差不多十几块是我心里的价。对，班里排名，排名大概中等靠上。行行，那就行了，排一年。对，反正高三是最打紧的时候。对，努努力。您手里是现在有一本三。对，三，这是一。这是一。您那是精装还是平装？平装，皮儿跟它长得一模一样。这有两个版本，一个是精装，一个平装。我还不知道精装长什么样，我那个确实就是这样的。精装长这样。哦，不是，是这样的。好，那个是这样。好，那我就照着平装给您找。《地经碎石记》《人海记》这本书，我手头的副本量。还有点，但是也不多了。行，那就上。您得着。行。
这是典型就是清代中期的风格，所有纹样都受西洋纹饰的影响，有卷草、如意头，都跟清早期的有些的中国传统的纹样就是有明显区别。这个格扇是出在这个府街西乙的胡同，应该是有地位的皇亲国戚的住宅这个出现。作为玩家来讲，应该是状态忘了啊，不能天天想着余力赚钱，能够通过一个东西有所发现，有所回心，能够找到自己的一片天地，找到自己的精神家。这件东西典型的官窑，十二神杯。虽然这边有点残破，但是它的鸳鸯依稀可在，还有它的翠鸟，底下是大清康熙年制，它的圈足款式还有这些文字都很完整，非常非常薄，有点像鸡蛋那皮那么薄，非常漂亮。这只杯子我非常喜欢。它可能一套有十二只，从一月到十二月，每个月前面就对应的一些花鸟，后边也对应的诗词，一到十二月每个都有，每个都不一样不同。这个恰巧是六月份的。闲暇时，院委会去博物馆逛逛，用自己收集的瓷片比对一下博物馆中的藏品，这对院委来说也是一种学习的过程。不单是一件瓷器，因为它背后有一个很庞大的一种历史演变的一个背景。通过这件器物呢，我了解了那个古代的那个人文的这种历史的一个流程。三个在胡同里长大的年轻人，他们喜欢北京，热爱北京的胡同，更痴迷北京的传统文化。也许正是因为胡同里有了这样的玩家，也为北京的胡同增添了一份魅力。